朋友圈正规渠道购买，公安机关备案。看看这款小鸟刀，它采用了一贯的流线型设计，符合人体工学。不管你是左手拿、右手拿，还是不用手拿，均有良好的握持感。它的规格是8.1厘米乘以3.8厘米乘以2厘米，小巧灵活，适合藏匿。现在是见证奇迹的时刻，哇塞！另外，它色彩多样，从图片中便能看出设计师的灵感来源。霸气但不外露，低调但不缺内涵。作为一款的多功能刀，它继续延续了折叠式经典设计，用的时候只需要把刀身从折叠处拉出来即可，避免了很多安全隐患。妈的，酷毙掉炸天了，有木有？同时，它采用了 ABS/SS Non-Stick Coating 材质。刀刃一贯采用的是不锈钢材质，刀锋薄而锋利，表面拥有抗菌涂层。切个苹果，毫无压力，然后再削一削皮，又毫无压力。再给番茄剖个腹，一擦即可，不留痕迹，实在是居家、旅行、走夜路、坐黑车之必备工具。什么剪刀、平口刀、开罐器、螺丝起子、镊子等，它通通没有。很多人说它的功能性不强，其实在我看来，刀是死的，但人是活的。